知道你们多少人去过帕劳，但是帕劳最出名的是什么？就是它是世界知名的潜水圣地，它有两三个潜水的潜点是排在世界前三的，有人说是第一。我就一直想去一趟帕劳，但是呢，我跟我老婆又不会潜水。然后前两天我看朋友发了一个行程，它是专门的一艘潜水船，然后这个潜水船总共只有20个房间，然后上面配专门的厨师服务团队，然后包括就是你想要的衣食住行的东西在这上面都很精致，然后又很有特点，所以它是一个6天5晚以潜水为主的，就是你全部吃住都在这个船上解决。所以我就特想住这个船，但是我又觉得那既然去了以后，如果你没有那个高级的潜水证的话，那可能很多的潜点你都潜不了，包括夜里的潜你潜不了，深潜你潜不了，沉船啊古迹那些你更看不了。所以我就想说，那既然去的话，我们不能白去一趟。所以我想在我看看在泰国可能多待个5天到6天，我们把这个高级的潜水证考出来，这样的话6月份我去的时候，我就能拍我人生当中第一部海底世界的这样的一个片子。这个如果我跟我老婆把它记录下来，作为生活之中的未来的一个东西去看的话，我觉得它是一个很酷的很迷人的东西。因为有很多人去过帕劳，他们住了很贵的酒店，吃了很贵的自助餐，然后也坐了很贵的游艇，也出海了，但其实他没有看到帕劳最美的地方。这是我跟大家传递的一个对于旅游和旅行的区别。这是我想跟大家说，真的有一天我们可能说想要说真的去追求自己想要的那个生活，你要知道那个生活它不是只有一个吃喝玩乐的表象，它不是只有一个我花钱然后就能够享受到很直接的这么一个东西。真正的幸福，真正的快乐，我觉得一定要你去发掘，你要不断地保持一颗开放的学习的心，你要不断地去一些新的可能你没有尝试过的东西或者地方，我觉得这个事儿很重要。